各位高一同学，大家好。这一堂课是多元选修的有趣人机器人实作。我们最主要是用乐高机器人当作我们的主轴，我们会从最基本的操控开始，然后慢慢的给各位同学一些越来越复杂的任务，然后到学期末的时候，我们会有一个比较大型的一个任务考试跟成果发表。那如果各位同学对于机器人这种东西或程式设计觉得很苦恼，会觉得说自己没有底子，完全无法上手的话，也不用担心，我们都会从最基本的东西开始教起。取物区 get 是一，我就到这里来拿，然后 put 放东西就拿到这里来放，放完之后请你回到终点。代表你的闲置量比较多一点点，所以它转过来之后会变这样子。遇到十字路口之后，我们要前进多少距离？0.5秒。那你可能少一点点，比如0.4秒。对，因为你寻机的时候，它就会在那边左右修正嘛。然后你刚就寻机到十字路口的时候再停下来，你很容易这样子，然后没有寻机直线前进，就一直没办法对准它。如果你对于实际动手做的课程有兴趣，也愿意花些脑袋，花些心思去思考一些问题的话，欢迎大家来选择有趣的机器人实作。